最近听说一个词很有意思，叫做中年三宝：钓鱼、茅台、始祖鸟。还有个女版是 Lululemon 拉夫劳伦始祖鸟。这种三宝组合可以各种更换，但唯独始祖鸟牢牢占据一个席位。曾几何时，冲锋衣还处在审美鄙视链的底层，是退休大叔大妈们的标配。但这2年户外风强势兴起，冲锋衣一下就成为时尚单品，始祖鸟更是一跃成为都市潮人的香饽饽，热度直逼当年的加拿大鹅。除了出圈以外，始祖鸟跟它的加拿大老乡另一个共同点就是贵。一件基础款硬壳，官方售价高达4500，一些炒得比较火的颜色甚至能溢价到8、9千，也难怪大家说这不是始祖鸟，明明就是贵人鸟啊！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个经验：当一种产品开始进入到卖颜色的阶段，那就意味着它来到了割韭菜的成熟期。话说，大家觉得什么颜色的冲锋衣好看，也可以打在公屏上。为了这期视频，我甚至斥巨资被割了一把，体验了一下。所以，我们就来聊聊一件冲锋衣到底是如何逆转审美，然后卖出天价的呢？现在聊起始祖鸟这个品牌的运营，就不得不提背后的安踏。2019年，安踏以300多亿元的价格收购了始祖鸟的母公司亚马芬。除了始祖鸟之外，还包括了萨洛蒙、威尔森这些品牌，基本都是许多细分领域的专业玩家，涵盖了户外跑步、网球、骑行、滑雪等多个领域。再加上迪桑特、科隆，很明显，安踏在布局中高端体育市场。虽然这些体育项目在国内的受众还远小于传统的足篮球，但是至少有3个好处：一是这些品牌更加专业垂直，有很固定的消费群体，并且随着国内的经济发展，这些项目正处于一个增量市场；二是作为中高端品牌，毛利比较高；三是收购这些品牌是通向海外市场的捷径。而在曾经的现金牛飞乐的增长逐渐触及到天花板之后，作为第3增长曲线的始祖鸟们，对安踏来说就显得更为重要了。彼时，始祖鸟虽然在户外圈已经名声赫赫，但是离出圈进入到日常乃至潮流穿着还有很大一段距离。可以看到的是，始祖鸟的爆火与安踏收购爱马芬的节点还是比较重合的。2020年的巴黎时装周上 ，LV 秋冬系列的大秀结束后，当时的 LV 男装艺术总监，也是 Off-White 的创始人已故的设计师 Virgil Abloh 出场谢幕。而他身上的服装并不是 LV 或是 Off-White， 而是一件始祖鸟的当家系列 Alpha SV 冲锋衣，售价799美元。Virgil 身上的冲锋衣很快成为了媒体的焦点，而在接下来的 Off-White 大秀上 ，Off-White 与始祖鸟完成了一次打破常规的联名，户外服装与礼服跨界融合，吸足了眼球，也引爆了始祖鸟这个品牌。而到了今年年初，始祖鸟在短视频平台上完成了一次病毒性传播，起因是一名叫做 Jason Oren 的美国摄影师花了599美元买了一件始祖鸟冲锋衣，他想测试一下这款产品的防水性能，于是他拍摄了几段视频，包括把袖子放在水龙头下，把一杯水倒在帽子上，穿着冲锋衣淋浴，最后跳进游泳池。这些视频被他上传到 TikTok， 很快就超过了300万播放，并且播放量越来越高。随后出现了一众模仿者穿着始祖鸟淋浴，也成为了一个梗。同样在国内，社交媒体上越来越多的时尚达人上身始祖鸟的冲锋衣，也让始祖鸟冲破了户外的界限，成为了一股潮流。这里简单科普一下，我们这里提到的所谓冲锋衣，一般是指硬壳。所谓硬壳，就是使用复合材料、具备一定透气性和极强防风防水耐磨性质的户外外衣。据说是因为登山最后时刻需要冲底，所以在国内最后翻译成了冲锋衣这个名字。要做到又透气又防水还耐磨，面料当然是重中之重。虽然许多户外品牌都有自己的面料技术，但普遍来讲，高端一点的产品线使用的都是戈尔公司的 Gore-Tex 面料，当然始祖鸟也不例外。很显然，之所以叫做硬壳，正是因为这些衣服的面料都很硬，并且越是为了应付极端户外环境的系列，就会越硬。事实上，能穿着淋浴最为出圈、卖的最火的硬壳，并不是户外服装中最适合都市通勤的穿着，因为这玩意儿大部分情况下是给你登山准备的，而且越是专业，就离日常所需要的舒适度越远。生活在城市里，基本上没有机会，也没有环境恶劣到可以让硬壳发挥自己的功能，最多就是下雨天不用打伞，把它当一件雨衣，或者在北方的冬天里扛下呼啸的风。但是想一想啊，除非偶尔的暴雨，不然能用来淋浴的防水性实在是大材小用了呀。何况几千块钱买件雨衣，未免太过奢侈了吧？另外，因为硬壳面料偏硬的关系，日常穿着走走路，动一下都会发出响声，很多人都不习惯。真正比较适合日常通勤的以及轻量远足的，其实是与硬壳相对的软壳，还有保暖性比较好的抓绒。因为软壳相比之下透气性要好很多，也更舒适，这在日常穿着中非常重要。而且防泼水的性能刚好能防一些小雨，在都市里要实用得多。至于说从2020年开始，始祖鸟的走红路径有没有安踏在幕后作为推手，我不是很确定。但至少始祖鸟的大火在财报中是体现得淋漓尽致的。安踏年终财报显示，亚马芬保持稳定增长，亏损大幅减少。而到了第3季度财报里，始祖鸟所属的其他品牌部门零售额同比增幅达40%至45%，增速迅猛。
如果说哪个群体最不想见到始祖鸟出圈，那大概率是始祖鸟曾经的消费者和本身玩户外的人。因为随着始祖鸟知名度一起上升的，还有始祖鸟的价格。不仅如此，当始祖鸟逐渐从户外品牌开始具备潮流属性后，断码缺货的现象也变得越来越多。不仅价格贵了，还经常买不到货。不过需要一提的是，始祖鸟也不是突然变贵的。之前有户外玩家做过一张户外品牌鄙视链的图片，被广为流传。一般认为，站在鄙视链顶端的是鸟象属御三家，也就是始祖鸟、猛犸象和土拨鼠，还有我之前视频提到过的摇粒绒鼻祖巴塔哥尼亚。这些品牌本身就没便宜过，当家产品都是几千块钱，而鸟只是其中价格最出类拔萃的一个。$400一件冲锋衣，不仅我们觉得贵，老外也觉得不便宜。但我们知道，在过去，以冲锋衣为代表的户外穿搭通常会被认为很土。那么是什么让这股户外风越吹越旺，以至于最后跟时尚搭上界的呢？每次在聊时尚这个话题的时候，我都会反复提到一个概念：时尚的本质其实是一种话语权，一种风格能不能火，关键在于谁穿它。滑雪、户外、潜水这些体育项目，受众群体本身就是中产居多，消费力比较强。虽然互联网上说中年多是对年龄的一种调侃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这个年龄阶层的人社会资产是最高的。这也是为什么始祖鸟是中年三宝，而不是青年三宝的原因之一。在各种影视作品里，投行精英们总是西装革履的派头，但是现在的华尔街金融从业者更典型的穿衣方式是一件衬衫，外套一件巴塔哥尼亚的马甲背心。如果再把西裤、皮鞋换成 Lululemon 配 Allbirds 的话，就会瞬间从金融范儿变成硅谷 style。户外风之所以能流行，正是因为攻陷了金融行业和互联网行业这两个群体。在我国也是一样，始祖鸟最早就是变成了金融从业者和互联网大厂员工的标配。对于男装的发展，我一直有个暴论，这里分享给大家，全体一听。近代男装的发展只跟一件事情有关，那就是职业。总的来说，无论男装怎么变化，大体上其实只分为4类：身装、工装、军装和运动装。我们今天看到的各种单品风格，无非是从这4种风格里演化和改进而来的。比如说，西装是身装的代表，大衣多数是军装的沿袭，牛仔裤、靴子多是工装，球鞋、运动服则都是来自体育的运动装。至于原因，大家有兴趣我未来再细聊。科技行业的兴起，让硅谷创业者们成为新一代财富偶像的同时，也重塑了流行趋势。至少在表面上，互联网公司更崇尚自由的职场环境，这也影响了穿衣风格。而户外以及运动休闲这种方便、随性、舒适、显得不那么精英的反传统审美的风格，就成了这些群体的主流。户外装备被当作时尚单品的历史由来已久。早在70年代，日本刚开始流行户外活动时，服装设计师们就将本土的设计风格融入户外品牌，于是有了最早的 Outdoor Style。后来，功能性的户外装备与日常服装结合，形成了 Urban Outdoor 风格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山系。2008年金融风暴过后，一种名为 Normcore 的风格开始兴起。所谓 Normcore 是由英文单词 Normal 和 Hardcore 形成的合成词，指的是利用中性温和的着装风格，塑造出一种硬核的表达。Normcore 的出现是在时尚行业发展到高峰之时，人们为了时尚而费尽心思制造差异，追求潮流成为了一种负担，于是物极必反，反时尚和大众化成为了新的潮流。人们希望通过磨灭差异，重获本真性。在这场潮流中，白 T 恤、牛仔裤、白色筒袜这些平淡无奇的单品重回时尚行业的视野。此后，各种户外品牌都被吸纳，成为 Normcore 的一部分。随着 Normcore 的内涵越来越丰富，2017年 New York 杂志旗下的时尚网站 The Cut 提出了一个新名词 Gorpcore。Gorp 是 Good Old Raisins and Peanuts， 是徒步旅行者通常食用的混合干果。因此，顾名思义 ，Gorpcore 就是以户外功能性服饰为核心的着装体系，自然就包括冲锋衣、抓绒、轻便羽绒服、徒步鞋等等等等。正是有了这种环境作为基础，始祖鸟才能登上时装周的舞台，进而引爆潮流。在时尚天平的两端，一端是剪裁设计，而另一端呢，则是功能性。户外品牌注重功能的特性，恰好就撞在了新一代中产需求的枪口上，成为了版本之子。虽然我说硬壳并没有那么适合通勤，但也是相对软壳抓绒而言，相比过去职场里的一些着装要求，还有穿搭方式，户外产品确实更加简单实用。以户外穿搭法则为例，一共就分为3层。第一层贴身层，主要起到透气排汗的作用；第二层中间层，一般是抓绒、羽绒或者是棉服；第3层外层则主要负责防水抗风，也就是冲锋衣。大家应该有一个体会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放在穿衣这件事情上的精力会变得越来越少，并且越来越追求舒适。户外服装恰好能满足这个条件。从春天到冬天，只需要一件衣服往外面套就可以了。10几度的天气，一件内搭加一件抓绒足矣。10度以下可以换成棉服或者薄羽绒服。如果风大，就套一件冲锋衣在外面。如果温度更低，还可以在中间层继续加羽绒等保暖性的服装。
加之这些衣服都是为了应对户外环境而生的，面对简单的都市环境，简直就像是越级杀怪，不仅能适应生活里各种场景，还非常耐穿。许多人一件抓绒，一件冲锋衣，一穿就是5年以上。比起上一个版本流行的快时尚，恰好就站在天平的另一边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一旦接受了户外风格，审美就被重塑了，甚至买户外上瘾。没过多久，过去衣柜里心心念念的时装就全换成了各种硬壳、软壳抓绒。有人将始祖鸟比喻成服装界的乐高，其实算是比较贴切的。乐高的成功之处就在于打造了一个可以无限拓展的系统，而始祖鸟之类的户外品牌，则是根据户外的风格打造了非常明晰的产品线。在这点上，同样流行的 Lululemon 也是如此。在购买这些产品之初，消费者最先选的其实不是款式，而是像购买数码产品一样，根据自己的需求了解型号和它的功能适用场景。所以，不管是中年男人三宝还是女版的三宝，最终导向的都是在服装挑选上减少精力。但是吊诡之处在于，如今户外品牌的时尚潮流之路和它的本质又是存在一定矛盾性的。之所以要让户外品牌跨入时尚圈，是因为这样才能让衣服有更高的毛利和更广泛的消费群体。始祖鸟在爆火之前虽然也贵，但少有人骂它不实用。但当它与时尚对接，售价远超功能需求的时候，户外产品的基础哲学就没有那么圆满了。要记得啊，加拿大鹅的流行之路也并无区别。最开始大鹅的卖点也是专业级别的保暖，以能穿去南极作为营销。可最终大家发现，大部分地区的冬天似乎都用不到这么强的保暖，而比大鹅售价低得多的羽绒服，同样保暖性足够。这阵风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今年还有多少人聊加拿大鹅呢？户外风能吸引新的群体，正是因为它具备一定的反时尚的特性。但是当它自己也变成时尚时，这个故事还可以讲多久呢？或许在未来，新的行业兴起，关于财富与时尚的话语权再一次转移，而始祖鸟们今天所代表的东西，就又变成了新的风格要推导的东西了。消费、商业、洞见，尽在IC 实验室。我是馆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